欢迎来到舞台动力实验室。我们现在所拍摄的影片是使用台湾正农所出售的Benson 喷雾机然后加上一些简单的水管的装置，以及无限的爱心与耐心所创造出来的奇迹。好，那我们要做什么呢？各位看官，请待下回分解。好，拜拜。